应急的物资、要援助，苏澳港货轮上的船员。这艘货轮去年九月抵达苏澳港，因为船东财产被冻结，被迫停驶。原本滞留期间由船东支付的开销，就这样不再供给。一周内即将断粮的他们，航港科科长求助于此机。 那船东是应该要负责，那只是现在暂时的，因为他们现在已经缺少那个蔬菜的，所以卫生用品也缺少。这个是我们实际的一些摊，那你们在那边上面可以看看我们实际在台湾全省各地的，哦，全世界，哦，那我们才知道我们在实际在做什么。慈济志工得到科长允许后上船，要面对面送鼓励给21位船员。 谢谢，辛苦你。不，我应该，我们船应该谢你了。他们还送上福慧珍粥和平安吊饰给予祝福。实际来到来跟你这一位谢你了哈，他这个平时就是希望你要平平安安。好，谢谢谢谢。要把事情快快解决。对对。积欠的薪资已经协调转汇，船员只希望能尽快返家，好过年。大爱新闻，真善美志工郭金宪宜兰报道。